谁哈我来着？我招你了？我理你了吗？你哈我，你有病啊！坏宝宝，他大爷！姑姑在里头都打你，活该！哈我也没有摸你。他大爷！笑死！你有病，我也没逮你。哎，你有病，我也没逮你，我也没逮你。你有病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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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有病！吓死！哎呦，这猫，歘！你摆好了，你摆好了，我没逮你，我理你了，我没理你。你有病！一会儿他又急了，一会儿他又打我。我都让你俩睡他了，跟这哈啥呢？哈！走了，大。小妈妈，你看看。慢点挤，一会儿流哪儿都是。妈妈，你给它塞进去，宝贝儿。塞进去。不是，你往里搁呀，它都看不见，你拿着呢。哎，你看给急的。小美，下来吃。我吃的哟。哎呀，不想吃吗？你非这么高难度吗？再下去吃。下去吃。准备跳跃。都下了。你喂吧。你看，好吃的哟。急的哟，慢慢吃，小宝贝。小妈妈不吃了吗？小1号。我抓得出来，小菊这一劲儿哈我哟。小1号。你放这有血啊！好多了，好多了。里边那块肉得慢慢掉了啊。嗯，好多了就行。哎，里边那个肉得慢慢掉。那护士小哥都特喜欢抓它。自己伸腿，自己把腿伸出来。自己会伸腿是吗？2000还是2300多。好，我稍等转给你啊。毛都长出来了，毛比你的肉长得都快。哎，你说它就是好的慢，你说这块那个特别小的一个口，到现在都没好利索。就好的慢。体质不行，毛都长出来了，肉都没长出来。长新肉芽了，这些外边这些黑嘎巴，都得掉，从里边往外长，绝对不是从外边先长上的，长不上。行，怎么都长不上啊。是好多了，不怎么流汤了哈。哎，对。抖。你吃个饭。哦，绞肉了。这个不是肉啊。哦，这个根本连疼都不疼。死皮。对，它都不带动的，你看到吗？它是那个敷囊的东西，根本连血都不出。你让它自己净化也行，就是慢。就是慢，出点血。出点血才能长呢，不出血咋能长？别忘了收视3年哦，米